西吗？对啊，他刚刚就到那里。这不是妹妹的鞋子吗？他人去哪里了？妈妈，我想下河去坐鱼。河水这么深，这么滑，不能去哦。妈妈，我知道了。糟了，妹妹是不是下河坐鱼去了？有可能。那还不快点走！你倒是说呀，你去哪里了？妈妈，那边的沙子好好玩啊。玩沙子？那你脱鞋干嘛呀？沙子会溅到鞋里面去啊，所以我才脱了。吓死我了，以后你可不许这样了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